观众晚安，我是学府，欢迎收看大新闻大爆卦，请大家赶快的到子屏来，并且来子屏报道的时候赶快加一喊又。另外呢，我们的频道其实已经订阅数迟缓了一阵子，大家赶快去订阅大新闻大爆卦的频道，这样你这个是如果我们有最新的剪的精华影片，或是说我们直播开始了，都可以跳出来通知到你。首先先介绍今天会有的来宾，我们先介绍的是资深媒体人朱凯翔，大家好。好，也是不演了新闻台的台长哈、好了，还有等一下还有这个伟汉哥黄伟汉，还有牛许廷以及郑春琪老师都会到我们的现场。不过今天在这个开始之前，当然了，我们刚刚羽球传出好消息，男子双打羚羊组合闯进四强了，这个是中华队史上的第一次。哎，听说现在讲中华队会被人家纠正，到底要讲我们台湾选手还是中华队？这很无聊的一件事。但是等一下我们讨论，有人会把它政治操作一下。但是呢，现在我们最来关心的就是说，疫苗到底打了没？打，因为这个最近不是什么预约平台，大家上面填的很热烈吗？说又开辟了新的一波，就是你有意愿去预约啊，我也上去点了。然后呢，预约之后什么时候会来？不知道。至少我们知道了，立陶宛告诉你说捐赠20,000剂的疫苗，你记不记得当初开第一枪就是说这个立陶宛要捐我们20,000剂疫苗，我们都觉得哇，连立陶宛都捐给我们了。说9月底才到，没有，现在说加快速度了，预计在7月底就会抵达台湾了。那我就觉得很奇怪，哎，原本人家就9月底，为什么这么快要抵达台湾？会不会是我们又跟人家讲说拜托拜托快一点，因为我们疫苗不够了？因为不是我在讲而已，各县市都叫啊，说疫苗不够啊，暂停施打的县市，你看新北、苗栗、云林。然后呢，暂停预约登记的城市，就是因为你再登记下去，我后面可能没有疫苗。台北、苗栗、云林、嘉义，然后只有暂停平台预约登记的是这边是台北市，其实包括还有很多其他县市都叫疫苗快没了。但是呢，陈时中怎么讲？他昨天在好像指挥中心的记者会上面，他说这一次的预约哦，我们是比前两轮更踊跃了。不过依照量看起来是可以接得起来，大家施打的速度太快了啦，量都接得上来，但是地方打太快，所以柯文哲接着他后面的记者会，当然就爆气了嘛。啊、之前打太慢你也说什么地方怎么打太慢要把它收回，那现在打太快又说啊地方打太快所以才接不上来，那慢慢等，大家等一下都可以接起来，就变成是你之前变了一个好像魔术啦，就是预约平台让大家都有事情做，可是真的打下去之后发现疫苗就真的就不够啊，那现在是怪地方打太快吗？开箱，我觉得现在的状况应该是说我们要几个观念要先厘清啦、啊，然后一个是从时间轴的观念来说，为什么柯文哲会这么生气？那其实也是大家心中疑问，就到底是打太快也不行，打太慢也不行，你到底想要怎么样？这该怎么说起呢？其实我都还记得，不过就在差不多两个礼拜之前吧，两周之前，那时候指挥中心呢，他过去呢，他的对于疫情的指标啊，对于防疫的这样子能力的指标啊，都不曾提及过什么接种率，结果他突然在指挥中心记者会，大概7月10几号的时候吧，我不知道徐福有没有印象，突然就把接种率拿出来说嘴，然后就公布了说各县市的接种率什么什么的，然后呢，同时间几乎同时间，民进党团跟一干侧翼啊，民进党团就马上在立法院跟上了，他把这个接种率的各县市的接种率啊做成排行榜，然后就开始攻击非绿营执政的县市，然后你这个县市打太慢了、啊，你那个县市怎么样？然后特别是南投县还被特别点名，说什么林明哲你当初唧唧歪歪说什么要买 BMT， 就现在疫苗给你，你打不完，你再怎么样，然后就是这样用这种方式来操作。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协同作战啊！指挥中心过去从来不曾讲什么接种率，不把它当成是一个重要指标，突然拿出来之后，仿佛它是上天下地最重要的一个防疫的指标。然后民进党团几乎同时间就已经做好了很多梗图啊、排行榜啊，然后说辞都已经想好，开始进猛烈的攻击，然后随着一干侧翼跟着上去围剿所有非绿营执政县市，南投县首当其冲啊！大家还记得吗？那是两周前的事情啊。那不过就两周前的事情啊，你那时候仿佛告诉所有的民众，你们这些蓝营县市执政不利啊，你一方面跟我讨要疫苗，现在我中央把疫苗给你了，结果你又不好好认真施打，那是你的问题啊。当时大家好像似乎是不是有这样的印象？可能我觉得很多朋友，如果你关注新闻的话，你都应该还记得说两周前的主旋律是这样的、啊，就两周之后不是哎、欸，两周之后发现不是这样子、欸。我昨天看到新闻的时候，我已经看到目瞪口呆，还。我自己啦，当然徐府他有他的甘苦谈，他可以跟大家分享他的心路历程。他预约不到疫苗的心路历程，你是不是要设一个陷阱给我跳？我有问到的，我个人是有预约到，然后我们家的这个我们这个年纪的都有预约到，然后呢，
结果我昨天看新闻，我才觉得哇，真的千钧一发。新北市已经暂停给人家预约了，因为他在八月初的时候可能预期会有三四天的这个空窗期啊。如果中央没有及时把疫苗拨补下来的话，可能会有三四天的空窗期啊。然后呢，我昨天看到新闻，更让人家悲催的是云林县是吧？云林县还有民众已经在排队了，然后就发现说今天没有疫苗可打，那自己在搞什么东西呢？你两个礼拜之前在那边干掉，特别是针对你还在那边分蓝绿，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最恶质的。好，那总之你在两个礼拜前就说地方政府打太慢，结果两个礼拜之后呢，你说人家打太快，这些状况，这些民众在那边空等疫苗，或是无法预约疫苗，然后呢心慌慌，然后呢结果你说是因为地方政府打太快，你到底在讲什么东西啊？这是第一个，前后的逻辑就不一致啊，前后的逻辑不一致，你到底发生什么事？第二个。就是这样子的说法，这样的说法，它会出现一个很严重的这个偷换概念这样子的状况发生。也就是说，到底疫苗是打太快的原因，造成说，比如说是一个空窗期的技术问题呢，还是说你根本就没这么多疫苗？我觉得其实大家不要把这个观念搞混了。陈时中现在的说法，比如说，哎呀，这个量都可以接上来，但地方打太快。敢问，如果你的疫苗真的足量的话，打更快不是更好吗？是啊，我一天打30万人、40万人、50万人，不是更好吗？那更可以提早达到这个群体免疫啊！如果你的量够的话，你过去嫌人家打太慢，你现在打得很快，结果你现在打太快之后没有疫苗了，所以他一直想告诉我们说是疫苗够，是打太快的问题。但是大家千万不要被这样话术骗了，打快是好事啊，重点是你没有这么多给人家、啊。我打得很快，我全台湾有好假设就十个人要打，我每天打两个要花5天，我一天打8个，2天就打完了。但是结果你现在会因为说我一天打8个，如果疫苗是足够的，会因为一天打8个然后就没有了吗？也不会啊。重点就是你没有那10剂疫苗给10个人施打嘛，所以才会造成说你前面不要打太快。他现在像是把这个责任偷换，把这个概念偷换了，把责任推给地方政府。好像地方政府，你们没有按照规矩，按照规矩施打，你打太快了。然后蔡英文不知道从哪里来的资讯，给他资讯说是因为你们都乱打，你们没有按照那个类别打。这些说法其实都在粉饰太平啊。也就是说，就算不管类别的问题，不管快或慢的问题，疫苗如果是足够的，你打得再快都不会不够。然后呢，你的类别就算有先后顺序改变，都不会不够。全班50个人，如果早就准备好50剂疫苗，花两天打完跟花10天打完，都不会有人说不够的。所以现在问题是什么呢？大家都知道嘛，会算数的嘛。到目前为止，全台湾到货的疫苗量就是那700-800万剂嘛。那就是不够嘛，所以之前那开什么所谓的预约平台，让大家觉得，哎、欸，我开始可以打得到，大家都这样的幻想之后，过了一阵子之后，就发现，哎、欸，马脚露出来就不够啦，就是这样子，因为它就是画饼充饥啊。你就算一时之间觉得不饿了，望梅止渴，一时之间觉得口水分泌不渴了，那个大饼在那里，我准备要吃到了，你终究没有饼吃啊，你疫苗就是不够，就是那800万剂，好，算800万剂左右吧，到货量。那2300万人要打到，很多人要开始打到第二剂，那2300万剂显然也是不够的，你可能要2300万乘以2才是一个基本的战备储量，但你就只有800啊，所以它怎么分配都不够，所以这个追根究底，他现在想要把它变成另外一个层次的，它终究的问题的核心是在于你的疫苗就准备不够量，他现在只想要把这个问题转移到说是你们在技术上面可能打太快了，或是说你这个类别啊打得不精准，所以有些人会反映说他没有打到，所以我觉得不要被偷换概念，也不要被乱带风向了。是啊，因为我刚才看到网友在说，凯翔说我要等一等，他说是因为我比凯翔太年轻的关系，这个答案应该是正确的，没有错。我希望大家是不要被乱带风向，不光是被民进党乱带风向，也是不要被徐府这样子的这个黑心媒体人乱带风向。这讲的观众讲的没错，你不要再批评观众。这个的确凯翔等到了，我没等到，因为年纪的关系哈。没有，你先不要把话讲得太早，我还没打，还没打到，我怕我会跟云林县一样，人在那边坐在那板凳上等的时候，你的手臂要留给高端，你总是要帮高端。我说真的，哎、欸，我说真的。很多很多的声音啊，包括就是我们在就是这个新闻上面接触到，还很多像是明代啊，或是很多这个过去采访路线上的这样子的公职，
很多民众他们都反映来的声音，甚至我本人的在这个脸书粉丝页上都会很多人直接来投诉。大家哎，你们做这些坐在指挥中心冷气房里的大官，你们这些在这个民进党中执会里面这个夸夸其谈的，包括总统本人、主席本人在那边讲这些五四三的，你们要不要去问问看一般街头巷议那些民众怎么想？在这个时间点，然后呢，高端急如星火的一这个过五关斩六将端上台面来，十天之内，对，然后呢，同时间出现进口疫苗的空窗期，民众在想什么？在想说你又在设局给我们跳，你又要逼大家都打高端呐、啊，所以不要讲那些五四三的，你好好认真面对这个民怨跟民众的质疑吧。对，因为很多民众昨天包括了很多网友昨天留言说，你高端现在你也还没有真的出来做到市面上，那你已经选项已经有意愿表了。那 BNT 呢 ？BNT 你怎么也不列上去？这时候你就会先列高端，不列 BNT， 人家就会觉得说啊，你当然就是像凯翔刚才讲的说，好像感觉其他的疫苗你都慢慢等，莫德纳我锁住了 ，AZ 你要等前面的大概将近500万人打完才会轮到你，然后有一个在闪闪发亮的最下面那个选项就是高端，你要急的话你就可以打高端，就感觉是这个概念啦。但是我必须要讲，刚才讲说什么蓝营县市，你们都在那边讲说没有疫苗，哎，我这边手头看到的资料，高雄市长陈其迈说希望中央可以有更多的疫苗数量可以供给预约接种。郑文灿说啊，这个民众预约如果没有疫苗，问题就会更严重。说接到中央通知说疫苗不够，陈其迈、郑文灿都这样讲。澎湖县的民进党立委杨耀他更厉害哦，他赌政治生命了。他说如果中央配发给澎湖的疫苗数没有兑现，他要放弃立委连任。这些民进党的这些官员啊，这些民代造反了吗？造反的还有一个西瓜，就你好朋友这哲哲黄伟哲，这一段话是怎么来的？就是黄伟哲昨天在民进党中常会上，就是说啊，我们地方不够，中央给我们的不够。那所以我觉得那蔡英文，你就把你具体告诉我们哪一个县市把哪一个类别给挪用了，造成预约平台上的民众打不到嘛？对，我而且具体讲嘛，而且我觉得我光这一段我就觉得很奇怪，地方政府把疫苗挪到前面的类别施打才造成问题，那前面的类别不是就是优先施打的人吗？那你就其实你就是同一块饼，你只是一个前后大挪移，你告诉后面的公费预约平台说，你们这些民众都可以打得到，可是前面的人家还要排在前面，就当饼就不是你的啊。我觉得这个话本身就有语病啊，本来就有语病，而且很多状况就一一在浮现，就是整体它不是预约平台怎么样怎么样，或是在你要说好听一点，叫云芝啊，云就是这个云芝怎么讲？要怎么形容？就是说我把这边借用，讲难听点就是挖东墙补西墙啊，讲好听点就叫云芝调度啊。你根本就是不够才会有这些问题存在嘛。比如说现在有很多实际上面的问题，包括前几天为人所诟病的，就是我年纪已经到了，但是我第一时间我想打莫德纳，所以我单调独听莫德纳，结果我现在发现说高端端上来了，我靠，那还得了，我赶快回去补打 AZ， 我宁愿我第一剂再怎么样打个 AZ。可是问题是指挥中心的想法说，那我让你先打岂不是不公平吗？可是问题是指挥中心陈时中个人的意志决定这件事情公不公平，不会影响到病毒对不同年龄层的风险存在嘛？我今天假设我六十岁的人，我早该打到。如果我当时选 AZ 的话，可是我当时就觉得我身体状况，我就是要打这个鸡蛋白的这个疫苗，就是 BNT 或是莫德纳，所以我当时就坚持要打莫德纳。可是我现在发现说，政府把高端端上来了，我要是再挑三拣四，我可能就会必须要打高端了，所以我不接受，所以我宁愿先打进口的 AZ 疫苗，这是我个人的选择，它是人为的，没有错。可是我这个60岁的年纪，病毒对我的攻击不会因为我的人为决定而有不同的差异存在啊，我60岁的风险就是比40岁的徐府要高啊。那我没有40岁哦，好，不要再狡辩了。好，重点是。可是我们指挥中心会认为说，这样子的人，你当初就挑三拣四的，那我现在就把你排到后面去，你等前面的人先打完再说。也不能说完全不对，确实有公平性的问题。我一开始就排在这一列啊，你原本排那一列的、啊，就像在超商结账一样，那一列，然后你突然发现说，怎么这列都可以了？对，就跑过来了，然后就插到我前面，我也会觉得不公平。那从头到尾都是你人为造成的不公平啊。原本大家最早就在讲说，人家国外就没给你搞这么多类别。那就是年龄排下来嘛，结果你先搞了这么多类别，就叠床架屋了这么多平台之后，现在衍生出这么多问题来，呢，
你就见树不见林啊。你在解决跟在思考的时候，见树不见林，觉得这是预约平台的问题，觉得这是施打数量控管的技术问题，不是啊？嗯，你中央政府从头到尾你就不需要在那边在这些细节上面，然后在这些细节上面去插手，然后在那边去管东管西的管地方政府这些速度啊，这些技术问题，你就只要源源不绝的从国外或是从哪里取得疫苗就好啦。不就是这样子吗？我们讲这些，我们反而有点被带风向去讨论这些枝节的问题。重点就是你中央政府就没有保障稳定的疫苗供应量嘛？同时间你还说台湾疫苗够了，那现在这个问题够了吗？如果疫苗真的够了，我今天一天打八个，原本你叫我五天十天啊，十天打完十个，一天打一个，我一天打八个。如果你的疫苗还是够的，你隔天再给我就好了，我打得很快，不是更好吗？全台湾更快达到群体免疫吗？你就是不够嘛，你又怕人家说你，你又怕人家说你说我疫苗没有了、啊、怎么办呢？那你就会说，哎、欸，那你不要打太快。所以你到底、欸、可是很多民众都觉得说，哎、欸，不是三天两头就说哪个国家捐给我们，然后我们的多少疫苗又降落到机场了，又到了，三天两头我。所以这就是刚刚讲的、啊，很厉害啊！刚讲的、啊，你不是在务实，你在务虚嘛？你不是在真正的想要尽快让更多的人施打到疫苗，去追求那个群体免疫，去追求那个实际的接种率覆盖率嘛？你只是想要在媒体上面，或在民众的心目中，或在民众的潜意识，或在民众的印象当中，维持一个说，哎呀，每天都有人在打疫苗啊，我疫苗源供应源源不绝啊。是就是柯建铭讲的源源不绝的来了。对，这是一个公关的操作，它并不是一个实际的防疫作为嘛。所以就讲这些干嘛呢？你就想办法赶快张罗更多的疫苗，或者是你张罗不到没关系，你至少不要阻止别人去尝试嘛。那陈时中不是前几天还告诉我们说疫苗够了，嗯，这个也不用帮忙，那个也不需要再购买了。然后吕秀莲电话我忘了接嘛。我跟你说，吕秀莲弄不弄到疫苗是一回事，但是你没有必要把这个门关起来嘛。他弄不到疫苗，他把大话说的这么饱满，结果他弄不到，那是吕秀莲的问题啊，哎、欸，还是他们的事啊。原本就预估我就是七月底，我就算好的疫苗数，大概可以冲到25%的覆盖率，所以冲到25%你就不准再冲啦、啊。其实我一开始都不觉得25%这个数字有什么好拿出来说嘴的、啊，25%距离群体免疫的起码六成。所以大家觉得这个门槛是什么？对，而且人家六成的门槛，通常都是说至少打完两剂的六成，再来跟人家谈什么群体免疫。那你一个单打一支25%，那这个疫苗算什么呢？这顶多只能算是阶段性的目标，说我在这个月要怎么样？为什么把它打讲是好像是怎么样？超过25%，你就要举手起来哦，欢呼拿到金牌了？没有啊，这个终点线还有800丈远呢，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个目标是什么。那现在超过了，超过只是低标而已啊。你重点是你还是要源源不绝的供应疫苗，这件事就没做到，其他都是嘴炮而已啊。是啊，因为我刚才看到陈时中又讲说，我在开放三类无健保外国人登记疫苗，这感觉起来也是看一下登记疫苗都不够，登记大家来登记，我一直开放登记。对啊，我开放登记，他现在还有很多问题存在，比如说我们的长辈，比如我们长辈，包括我朋友很多的长辈已经出现这个问题了。他们很早就打了 AZ 疫苗，很早就打了，然后现在他们要重新回去登记的话，要排在我们后面。哇，要排到第二季的时间，对不对？对，他第二季的时间已经快过了，已经超过那个时间点了。那他排在我们这个年龄层的后面、嗯，我们想不想打？我们也很想打啊。我们需不需要被保护？我们也需要啊。但是这些长辈他的风险可能打完一剂之后，他的风险可能，你说他对这个风险要怎么计算？你要谁的风险大？那到底是我该先还是他该先？那对我觉得这件事情让很多的家庭现在又开始。早先在一个月之前，两个月之前，很多家庭是在思考说我要打什么疫苗，然后天人交战，嗯、甚至有这个爸爸跟儿子彼此还不这个儿子会觉得说该打不该打，然后长辈觉得该打不该打，然后还有很多这样挣扎的。现在你第一剂打下去了，现在又开始出现这样的问题了，我该等不该等？我要不要再打第二剂？还是我应该怎么样？我说真的，这都是你们造成，这都是蔡英文、陈时中造成的。不要甩锅给地方政府。疫苗如果都够，没有这些问题啊。你刚才讲说，到底说长辈们怎么第二剂打不到，会不会打不到，怎么办？其实陈时中昨天就跟你讲了，陈时中说，哦，当然可能打不到，因为进货延迟造成的空档。这样听起来就是两手一摊，我就算了吧。而且刚才讲到说挪用这个事情，我就很有感，就是说。今天昨天陈时中不是在讲说很多国高中教师担心开学前无法接种到疫苗，他昨天挂保证说一定都打得到，预约量跟总量都是够的。那实际上县市政府已经在弄其他专案的，让这些可能国高中教师先打，一样挖东墙补西墙，那不是就跟陈总讲的就是说啊，你挪来挪去，
不对，但是对啊，但是问题教师就是需要啊，你所以你拿到别人可能本来预约等不到的疫苗，现在拿去给教师，那你还是要补回去，就回过头来就是不够嘛，然后变成说你这预约平台昨天更好笑，说一天从指挥中心宣布完之后，傍晚变了一次，然后后来又再来指挥中心用新闻稿又再变一次，然后最后再变一次，变了四次之后，写出这么复杂的。什么又预约又这个，然后开放接种啦，然后又登记意愿啊等等。我其实说真的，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复杂，我不知道，可能大家要静下心来去研究才懂。可是话说回来，第一个就是让你有事情做，然后感觉你好像是在车上，你就是国家政府没有遗弃我们，就是我登记上去我就有希望慢慢等。然后这边，但是另外一个还有他还有开一个 Q&A。你要登记高端疫苗怎么办？哎、欸，简化多了，反正就赶快去登记，很快就可以打到了。所以徐府不愧是老司机啊，他深谙开车的道理啊。当你登记这个平台的时候，你打开去发现说，哇靠，我登记进去，哇，爽得不得了。其实你以为你是搭上一班直通车，殊不知这是一班区间车，你几乎每一站都要停下来换另外一班车。然后呢，你每一站停下来之后，都还要再等下一班车来，就差不多是这样子啊。你真的，大家以为，而且有时候列车可能还故障，所以稍微稍安勿躁，等在那里。对，大家以为我们跟疫苗的距离就是登记完之后就上了那班直达车，上去之后就等着啊，对不对？小这个小妹一下，然后呢，等到下车的时候直接是打疫苗。殊不知政府在玩你啊！你以为是直达车，不是站站停的区间车，而且站站都要下来重新换车，就差不多是这样子的意思啊。但是让你觉得很忙碌啊。让你不会闲着在家里面一直骂政府啊，相信政府，相信党啊，一直都在做事啊，一直都在做事啊，让你忙不迭的一直在换车啊，就差不多是这样子啊，这是统治之术啊，这不是真的防疫作为啊。哎、真的可是有效啊，因为我们不是看到前面两份民调，美丽岛的跟那个台湾民意基金会的，都说蔡英文止跌回稳了嘛，然后就说这是因为让年轻人或是很多人感觉到。疫苗好像开始够了，疫情感觉减缓了。那实际上其实是这一套系统让你哦，前面有，后面有，前面有，后面有，一直在换杯子的游戏的感觉啊。其实我觉得，我有前一阵子有看到很多关于台湾民意基金会，台湾民意基金会当然没有像美丽岛电子报这么极端呐、啊。就蔡英文的支持率，蔡总统的支持率差不多到了一个低谷，他就没有办法立刻再下去，他就僵在这边。我觉得第一个是他可能要花一点长一点时间来看他的趋势，究竟是僵在那边，然后不会再下去，然后就等于是触底了，或者是说他真的反弹了，他还会再往上升。我觉得这件事情可能要再看一两个月，你才能够知道。第二个是说，就是因为我觉得这个民调，你可能要花一点时间去看一下它的纵深，看一下它的走势。所以此时此刻，任何对于这个数字要做一个这个切面式的解读啊，就是你看了这个月说哦大涨，什么什么什么20到29岁，什么60几%，对，就在这个切面上面，你看到这个数字，你就硬要找一个理由去合理化它，我都觉得那个理由可能未必是真的。所以我觉得这几天我看到很多关于这样子的评论，然后有讲说什么可能是因为年轻人打到疫苗啦或什么什么的，我都觉得可以再看一下。第一个是要把时间拉长看它到底的走势是如何，它到底走势是如何，也许它的走势就停在这边，它不会再往下掉，但它也上不来，就等于是它已经触底了。那这个底是什么？为什么会存在这个底呢？就这个底，也许这些的民众，他已经到了最核心的支持者，这些人他对于疫苗政策，他对于生计并不是很在乎，他在乎的最终还是那一块芒果干啊，或是说他可能因为别的议题，所以他变成蔡总统或民进党最核心的铁粉。那这些铁粉在意的就不是，他在意的是抗中保台啊。他在意的是这个台湾不能，台湾一定要什么什么，对，什么法理台独或什么任何的其他的因素，他就不见得可以从疫情这件事情上面来找到他的解释，来找到他的动机。所以我觉得第一个看长一段时间，第二个就是因为要看长一段时间，你用现在硬要找一个理由去解释这个现象，我都觉得那个理由很有可能失真啊。是啊，因为可是我看到现在很多人就是说，那到底如果你要急着打的话，或是蔡总统都挽起手背来，然后说去登记，8月份可能可以打得到高端。很多人都在笑说，我们又回到了当年那个年代。比如说沈振南医师，他就说，难道要唱什么大同大同国货好吗？那现在改成高端高端国货好，高端疫苗最可靠吗？那当然也有这个，所以杨子斗就是这个罗志祥办公室主任，他就讲说，没关系啊，现在赶快号召你们的这个爱党之心，多一个人打高端，就少一个人跟老百姓抢国际疫苗。可是我看到最新的数字。
大家的身体还是挺诚实的、哦。这个他说是现在只有什么将近40,000人只登记到高端0.5%，那个是当天的数据了。现在已经过了一天多两天，而且蔡总统也吹票了，高端真的暴涨，知道吗？因为0.5%嘛，暴涨了100%，现在有1.06%的人愿意单打高端，你知道？90,000多人哎、欸。所以现在从半趴仔变成一趴仔，一趴仔，一趴仔，成长幅度不是民进党不会告诉你半趴变一趴，他就告诉你成长幅度100%，倍增，倍增。蔡总统出来信心之后，大家整个100%的意愿增加了。我觉得高端最大的问题就在于说，他到目前为止还是没有揭露任何的公开的资讯、数据、研究结果，或是说所有的不管。就是你好歹要把它当成是一份正式的论文嘛。你这个论文结论也许可以非常乐观，但是大家稍微经历过研究所的都知道，说你还是会列出些研究限制啊，或什么什么的这些。你要就是你没有任何资讯让大家可以借以判断说你这个疫苗到底怎么样嘛。所以它就变成一个困局啊，困住谁呢？没有困住我啊，我一点都不会被困住啊，徐府也没有被困住啊，徐府是因为不打高端被困住在另外一个困局里面啊，另外一个赛局，被官司困住，另外一个赛局，另外一个囚徒困境，就是莫德纳跟 AZ 里面。AZ 看起来可爱，现在看起来蛮可爱的。对，所以它是另外一个困局，但是对很多这些像蔡总统以降的什么焦糖哥哥啊，然后呢很多民进党的这些委员啊、民代啊、公职啊，他们都陷入一个高端困局里面，就是呢他在早先高端的问题在于他没有资讯揭露，所以你无法，你从头到尾都无法用科学的方式去评论它，然后去该怎么说，就该研究它呢？评论它呢？我没办法讲它好坏，因为它没有给我们看，没办法。所以在很早之前，你就打铁了心，你要挺高端。那但是因为高端也没有 backup， 你们提供你们资讯，让你们可以拿出来公开，所以呢，你挺高端的言论就会越来越脱离现实，会越来越一厢情愿。因为你没有东西可以讲，我照着上面讲说他的怎样怎样怎样，你至少给我个说帖嘛。对，但是所以他就只好你为了挺而挺，你就会把你的说辞讲得越来越天马行空。你想象中的高端，也许真的是世界神针，但它只有一个缺点，就是你想象中的那只高端未必是真正的高端啊。所以你很早之前，你的所有对于高端护航的论述，已经脱离了现实，已经变成了你个人的想象之后，现在再回头。发现他的状况，如今很多吹哨者一一揭露，他连制程都有问题啊，然后呢，什么偷偷想要丢给国外打啊，然后呢，各种各样的问题都出现之后，你可能心里面开始觉得毛毛的，但问题是你自己之前的话挤兑住你现在的你了，你之前就用那些不切实际的话去护航他，去赞美他，去歌功颂德，你现在要怎么样？你现在怎么？你要转回来说，我现在突然开始重视科学跟专业了，所以请他拿出数据，不然我打不下去吗？你怎么办呢？所以这就问，这就把自己卡住了。所以你只好在那边心不甘情不愿的，然后呢，就是要么就是去说，我改预约了，这会不会真的打还不知道。然后，但是也有另外一种人是他可能心里面还是觉得毛毛的，但他要打或不打。然后他现在就陷在这个困局当中，但另外一种就是民进党的或是绿营的，有志于政治工作的，或是他在这个，就他可能可以靠这样子的颜色啊、立场啊、意识形态啊，获取一些实质或政治利益的人，对他们来说，接种高端是一种政治表演啊，他没有关系啊，因为高端二期做成那样子，二期做出来，三期没做是不知道保护力，但二期做的大致完成之后，你起码知道他不会死人啊，你就把它当成是打一剂营养针，不会怎么样，但是可以从中攫取一些政治利益，比如说这个一直被绿营最后背刺的，像高嘉瑜，他立刻说我改打高端，我觉得这对他来说是一个完全合情合理的政治公关安排啊，我都打了，你们说我不够绿，我现在不是马上充值我的台湾价值了吗？所以那一针是绿色的汁液在打进去啊。馆长也是啊，馆长的 TA 就是这些，就是抗中保台的群众占了大部分。然后呢，台湾需不需要疫苗？台湾需不需要世界 No.1 的世界神针？需不需要？需要。所以他就 TA 就是这些人，所以他藉由这样的方式去呼应他的 TA， 去满足他的这个目标群众。所以这是完全合情合理的。但是我们不需要啊。我们不需要，我们还是可以基于科学跟专业，还有个人的自由意志，
为自己做个决定啊，我是绝对不会打的。那徐府看起来，我不知道了，我是不知道他多久之后会屈服啦。就是说，万一只剩下那个选项，就会告诉你 AZ 等不到。搞不好下一班区间车，其他选项都不见了，只剩下高端了、啊。高端特快车让你直达终点了、啊。他那选项就变成，你愿不愿意接种高端以及 AZ 疫苗，或是你愿不愿意接种高端以及莫德纳疫苗？你愿不愿意接种高端？然后没了。这剩下三个选项。哎、欸，不过讲到这边，你刚才特别有讲到这个，我必须回忆起来，一个多礼拜还是上个礼拜。你真的有讲到说，你有这个内线消息是蔡总统告诉你的，是不是？说，哎，现在真的是国外，问了九个友邦，他们要不要疫苗？当然，外交部的回应第一时间回应是说，因为要回应对方那个急迫的需求，所以我们是在帮忙。那但是呢，还说要给国外看 EUA。当然，那个国民党立委就质疑说，哎，我们看不到 EUA， 但是国外看得到，就变成一系列荒腔走板，大家会觉得很奇怪的事情啊。这件事也确实很奇怪，因为我们过去有大半年的时间都在攻击，像是俄罗斯的这个斯普尼克卫星的这个疫苗，还有在攻击国药跟科兴啊，都说什么哎呀，二期做完就拿去给人家打，你根本就以邻为祸，你就是搞那些邦交国，然后你搞你的邦交国，然后把人家当成白老鼠，借机来省这个三期试验的钱。你现在不是做一模一样的事情吗？你现在就做一模一样的事情啊？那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如果你还有一点羞耻心的话，你应该不会去做你曾经骂过的事情吧？但为什么呢？我觉得半趴跟一趴不就解释了这个问题吗？谁要打吗？到底谁要打吗？没有人要打、啊，但是你已经买了吗？500万剂花了40亿元，那该怎么办呢？那是我们有这个需求要去消化这500万剂、这40亿元的订单，所以请友邦帮忙。可是，在我们的话术里面，就变成友邦很需要疫苗啊，台湾的疫苗他们很爱啊，所以我们要赶快想办法，赶快把疫苗送过去。所以各位不要被话术给骗了，我们才是那个有需求的人。欸、可是那些友邦啊，谁要买高端？说他们到下半年已经备货，大概可以准备1000万剂。明年超过1亿剂耶，他做不出来了，你慢慢等啊，他的制程有问题，他根本就做不出来了。他现在比较稳定的是台康代工的那个部分，所以现在的问题就在于，还是那个需求的问题，到底是谁有所求啊？是真的这些友邦有所求吗？还是我们有所求？友邦有很多选择啊，这些国家也许他的经济状况未必很好，但是他还有 Novavax 可以选择啊。他还有 WHO 的这个 COVAX 平台可以选择啊，他为什么非要打台湾没有经过三期验证的疫苗吗？还记得巴拉圭吗？早先传出巴拉圭要买100万剂的疫苗，虽然这个好像也是一张巴拉票，结果呢，当地的媒体就在干掉，说台湾的疫苗根本没三期试验。请问一下，你什么样的政府会让我们打这样的疫苗？不要把友邦都当成一些250啊，把什么东西丢给他们，他们都要打。是我们，因为我们一定要让高端赚这40亿元啊。一定要给他赚呐、啊，就是要给他啦。那但是500万剂怎么办？我难道在仓库里面放到烂吗？那民众又不打，我也不能强迫民众打，有可能啊。这个话我不要说得太早。好，无论如何，我要销这500万剂啊。所以往他友邦那边丢。如果你愿意收，太好了。哎、欸，你试想一件事情，我们的高端疫苗一剂成本是800块啊。是800块、啊。他们如果有这个钱，有这个预算买，他为什么不去买其他国际疫苗？啊、他买一剂高端可以买5、6剂、6、7剂的 AZ 啊。对啊，那这些友邦怎样？凯子吗？凯子吗？那我们是凯子吗？对，所以我们被当凯子很久了。可是我们有必要拿800多块的疫苗一剂，800多块的疫苗去送给友邦，免费送给你打吗？所以就是需求是我们已经走到这一步，这一段一滩。这个一团糜烂呐，没办法了，所以往国外丢，然后呢，说不定还能从中捞一些大内宣、大外宣的好处，就是你看我们对不对，礼尚往来，当初送口罩，现在送疫苗，我们真的 number one， 就只剩下这一条路走了。是啊，这个回过头来，我还是要问一下刚才观众，就是说重点是啊，看起来高端现在生产出来，你登记可以很快打到，甚至已经在问友邦，可是大家其他要打的疫苗去平台登记了。然后呢？现在暂停施打的有这么多的县市，包括蓝营县市，包括绿营县市，都说打不到。蔡总统说，这个指示都足够了，只是地方政府挪到前面去打给前面的人啊，那后面再请指挥中心处理就好，又变成是一个局外人。那指挥中心又说，地方打太快了。所以我现在问大家，觉得地方打太快，这个只是稍稍的一个行政上的小疏失，很快就补上来了，你帮我加一，觉得？追根究底是疫苗不够的，你帮我加热看看。不过这一题我也要请教伟汉哥，
包括蓝营、包括绿营的县市，其实不管讲硬的、讲软的，都跟你讲中央，你给我的疫苗就是不够啊。哎，伟汉哥，已经就我以为你问题我还没问完。对对对，因为我想说刚才观众听过了，我再不要重复一次。看到伟汉哥是不是在看桌球？对对对。好，我跟大家讲，我也想看一下桌球。现在打1-1了 OK 好。那重点是，刚刚凯翔其实已经讲了蔡英文总统。他在6月11号，也就是在高端解盲记者会之后，因为我比较在乎这一些啦，好，就是说，对于我相信在看我们节目的观众朋友里面，可能大部分人都根本不考虑高端，但是你看现在目前单勾高端的也有90,000多人，对，那其中也就包括刚刚凯翔讲的，各自有各自不同的这些理由的。如果你是因为政治原因要去打的话，有莫德纳，有这个 AZ 跟高端放在你的面前，那你讲说莫德纳跟 AZ 我都不要，我要选高端，那就是真爱嘛。那这种我们就是。给他祝福，但是他也有他的选择权。对，但是他有这个选择权的同时，我们必须跟大家讲，目前高端跟另外两种疫苗，他并没有在同一个基础上面，因为他没有得到国际的认证。但莫德纳跟 AZ 是有啊，嗯，好，这就是最大的差别啊。你就是宁愿要去选择你相信的品牌没有问题，可是你相信的品牌不是国际认证品牌，这要跟大家讲。那我比较在乎的是蔡总统他。身为总统，他的说法对没有办法前言后语对得上这一点，就是因为当一个评论员这个部分，我就跟大家讲，不管你喜不喜欢高端，不管你是什么哥哥，或者是说你是怎么样的这个政治立场，不管总统在6月10号高端开完解盲记者会之后，在端午节之前提醒大家哈，希望大家回家尽量不要回家，然后端午节不要群聚的时候，他当时跟大家讲的那个影片还放在总统府的 YouTube 的频道当中，他说的是用国际的最严谨的科学标准。可是国际这两个字在这一次的高端真正获得了7月19号的 EUA 以后就已经不见了。嗯，蔡总统就不再讲国际了。那总统当然你看他昨天 PO 了说，哎，我已经去预约了。我知道有网友在质疑啦，说预约啊，预约你预约完以后你最后就不去打就好了。我是觉得啦，总统毕竟这件事情姿势体大，对，而且关系到后面高端500万离岸500万，后来再各追加500万的问题。所以总统如果可以，因为他有医疗小组，究竟就是国家的医疗团队台大，他公开施打给大家看，整个过程都直播，或者说直接就是在大家可以拍的范围之内，不要说事后再提供照片，民众会比较相信，他也会解决很多人打不到疫苗的问题。我不是跟大家开玩笑，因为你去单勾莫德纳的人根本等不到疫苗，嗯，那你勾 AZ 的人前一波还没消化掉，你现在等半天也是没有简讯，对，没错，那 BNT 也要等到9月中以后才有可能会到，那这种时候大家想说。高端居然已经开放在公费的选项当中，我可以去勾了。好，那我到底要不要勾呢？好，我今天早上的广播也特别还找了医师来谈这个话题，就是每一个人会觉得很困扰，我怎么办？那有一些人他会觉得说我打死都不打，可是你要知道每个人状况不同，有一些人他在外面工作的关系，他是必须要有疫苗的，他没有办法选择国际疫苗的时候，他等同是被迫不得不选择国产的疫苗。嗯，不得不选择没有被国际认证的疫苗，我觉得这是政府应该要对民众有所交代的。那不然你就去把莫德纳跟 AZ 多进一点，多买一点嘛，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说，现在目前我们在看到整个高端的这个施打过程当中，大家在讲就是说，我们打这些疫苗打完之后，我们能不能被国际认证？那问题是你目前就是没有啊。对，如果你有出国需求的人，你没有国际的认证，我没有办法。那我干嘛要打呢？那这种时候你要去等待国际的认证的同时，高端现在目前是没有被国际认证的。那我觉得我并不太想被大家讨论，就是说你到底是支持什么疫苗或不支持什么疫苗。我觉得基本上这不是问题，问题是这疫苗到底有没有效。高端现在并没有提出一个足以说服大家它有效的这个基础来，只有一些哦，比如说李斌老师他就说他很有效。可问题是也有采取不同意见的专家学者，没错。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是觉得总统他愿意施打高端的这个事情，其实我觉得他会某种程度上鼓励一些支持蔡英文总统的人去打了。但还是有些人会觉得说，看到那一张就是说他自己在那边健保卡登录，他们觉得是假的，因为他们说你总统本来就在造册的名单里面，你怎么会上网去登记？你可以上网登记，但是我造册照样造册，我去打别的，也有人这样质疑。不是总统，其实他的那个登记你倒是不用太怀疑啦，因为。总统每一个人都有他的顺序排列，可是如果你不去写医院登记的话，你根本不可能收到简讯。对，你不会莫名其妙收到简讯，因为你要去先填写啊。所以显然总统的意思是说，他因为他是65岁以上嘛，他在65岁以上那一批可以填写意愿时，他没有去填写。
因为他心中只要高端。那现在高端终于摆到网络上了，那好，太好了，那我就去登录了。OK， 好，这是他。那他的那个网页上面给大家看那个照片，确实他就是单勾高端没有错啦，因为他的上面两个字就高端嘛。那另外一个是莫德纳 ，A 字是英文。放大来看，的确没错。对，好，那这重点来了哈，重点就是我刚刚在讲是总统你要不要打，不是你个人的事情，因为你是国家的元首，基本上你是不可以出事的。好，那所以当高端没有被认证之后，你要打，这基本上是一个政治的动作啦。但是刚刚凯翔讲的那个又是另外一个问题了。当我们要给我们的九个友邦也施打这个没有国际认证疫苗的时候，它所牵扯的已经不只是个人喜好的问题了，它甚至会是一个外交的问题。我们的中南美洲的几个友邦，包含巴拉圭跟拉美这几个友邦，特别是巴拉圭，先前其实因为巴拉圭的几个国内的政治领袖，他们都有常常提出要去跟中国大陆建交这样子的一个政见。2008年当选的那个总统 Lugo， 我还要去参加他的就职大典。他的政见就是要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那是他的政见哦。结果他当选之后，他的确派了他的怎么讲幕僚长跑去韩国南韩出访，然后顺道从韩国要回巴拉圭的时候呢，他想要去北京，就是提出说希望能够跟中国大陆建交。结果因为当时马英九在那个时候，不知道4月还5月的时候，博鳌论坛请的副总统的当选人还没上任，请萧万长跟胡锦涛前中国大陆的这个主席讲说，我们两岸现在目前是九二共识，所以呢就是不要再有任何的这个外交的竞赛，所以外交休兵，所以中国大陆才没有去见巴拉圭的那个好就是特使，所以才没有谈成，因为他的政见就是我要跟中国大陆建交，就你都当选了，你当然要执行嘛。所以巴拉圭现在目前我们外交部想用疫苗稳住这个所谓的邦交，我是可以理解的。但问题来了，那我有一点我先跟大家报告一下，他不会有什么钱的问题，因为钱一定是我现在就可以直接跟大家讲我的看法，钱一定是我们出，钱一定是外交部，就是我们给这些友邦的援助预算，本来是可能给他一些国合会的农技团或是医疗团或是一些地方建设，那些本来要给他的钱拿来买了疫苗以后，然后再去送给他，对，不会说去大家讲凯翔说，一剂800多块，他神经病，他当然不会去买这个疫苗，但问题是他敢不敢用这个疫苗呢？这就会是一个问题。那如果我们的总统亲自打这个疫苗？或许有一些友邦他真的没有选择，他也买不到 AZ， 买不到其他疫苗的时候，他可能就接受了。但对友邦来说有信心，可是对民众来看，他会觉得说，对，同一天通过之后，隔天你就要送给别人了。我们台湾自己民众都觉得怕怕的。你说你要叫友邦的民众接受，那基本上是基本上缘木求鱼。他们可能他民间也有很多不同的反对的声音。但是问题来了，我要讲的就是，当我们没有办法确定这个东西是一个好东西的时候，比如说我就讲一句话好了。日本不打 AZ， 但 AZ 是被国际认证的哦。很多人光是因为日本不打，我们收到日本送我们 AZ 的时候，都有意见，就觉得说你自己不打，为什么要送给我们？那我们台湾的这个疫苗没有被国际认证的时候，他就会去想说，那你给我一个没有国际认证的疫苗，而且我看台湾的媒体还有台湾的民众，好像愿意施打这个疫苗的人也不多，那你却送给我，那你觉得他会高兴吗？第二个，防护力，如果说到他遇到以后施打，大量施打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并没有办法让他的疫情控制下来，那他说我打这疫苗干嘛？那第三个就是不要忘记了，如果你真的觉得中国大陆会用疫苗战去打外交的话，那他不会随便放弃的啊。高端没有受得国的认证，可是国药跟科兴是有的，他随时可以去介入，他随时可以再去做比较的时候，那我们不就在外交上面全盘皆输吗？这是国际政治，是外交，也是医疗跟疫苗的问题，它是非常复杂的。可是我们现在的方向就是，我讲到这里，大家回过来回过头来再看，就是说，那到底这个高端还有后面的联雅是怎么回事？我们国家一定要用所有的物力、财力、信誉、总统的身体，全部都要压上去吗？对，就是为了要去保证说它是一个有效的，所以总统打给你看，国家 花钱买给你看吗？我还是那一句话哈，要培植，从一开始总统在讲说要培植我们中华民国自己有能力生产这种新冠疫苗，我从一开始我就没有反对。可是要培植这个疫苗，不代表我们人民要跟着一起去做实验。也不代表说我们的总统要故意不打国际疫苗去打这个疫苗，更不是说把这疫苗拿去还没有被国际认证之前，如果我们现在高端受到 COVAX 的认证，成为世界第八种疫苗，你再拿去给友邦送给他们，我相信邦已稳固，他们觉得这个是很好的当然是对啊，我想买买不到，那中华民国送给我们，可是他没有被认证，所以认证跟没有认证是天差地远，没有被认证的疫苗你要去送给人家，人家会不会真的因此而觉得说啊太好了，这是我们邦已稳固的一个证明，还是他会觉得说，那你们是不是自己不打才送给我们？他就会有很大的差别了。对啊，但是而且这件事情大家觉得刚刚在讨论说，你的 EUA 说必要时还会给国外看，然后但是台湾是保密的，然后这一份
说要送给友邦，或是说要征询友邦意见，列为密件，现在还要查泄密，大家觉得哎。你不是送给友邦是好事吗？那为什么怕这件事情曝光？这是一个问题啦。我觉得我想要补充一下武汉哥讲的，我觉得武汉哥讲最后讲真的讲到我心里面去，就是哎、欸，理论上来说，我们全世界，然后台湾也陷入这个疫情啊，台湾当然时间比较短一点，就陷入这个疫情一年多，然后这几个月来看起来搞得有点民不聊生啊，不管是生命跟生计都饱受威胁。原本我们应该是期待疫苗来救我们大家的，就现在变搞得好像我们大家要去救这支疫苗一样，我就觉得这个逻辑太奇怪了吧。然后呢，说到底，我不知道这难得国民党团似乎问到一个重点的问题，就是你叫友邦去施打，你那个密件通令给外交部的时候，驻外管处请他们去问有这个友邦的时候，请问一下你有没有把 EUA 审查的文件跟科学数据给人家？那人家跟你要的时候，难道你说不用？你看我们总统都打了，我们总统都打了。哎、欸，台湾的 Made in Taiwan 的 Made in Taiwan 多棒！而且他一季旁边都有蔡总统这个要打的照片。对啊，那就不就那你把这东西，你把疫苗换成浮水嘛？你把台湾换成某某宫、某某庙、某某殿，那、啊、不就是打浮水的概念吗？什么都不知道，有没有效力不知道，就是看你信不信，你有没有坚定的信仰。然后呢，蔡总统就可以幻化成另外一个神棍。我感冒都喝这个，哎，你看我身强体壮，几十年都没生过病。然后总统什么都不跟你讲，他自己打，打了之后呢，就代表什么呢？就跟神棍跟你说他都喝浮水治感冒一样啊，没有什么了不，没有什么不一样啊。你没有科学，没有验证，然后呢，台湾就变成某个宫、某个殿、某个庙、啊、你相不信这？我们这很灵的啦，你看我们怎么样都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我觉得怎么走到这一步，真的很悲哀耶、欸。